全国二级警戒将要持续到9月6号了。今天新增加2例本土个案，都是出现在新北市。虽然国内的疫情慢慢趋缓下来，但指挥中心也宣布，这二级警戒还是要持续延长到9月6号为止。但是部分的管制措施会再放宽，像是 K 书中心、游乐园、还有海钓场、海泳跟浮潜等这些水域活动，只要是在主管机关的指引符合之下，就可以开放。那么集会人数的限制在室内也放宽到80人，室外则是增加到300人。医院探病的部分也同步开放了，开放5种病房跟3种情况的探视规定。配上简单装备，扑通一声跳下海水，看看海平面底下五彩缤纷的湛蓝世界，这一刻真的等了好久。由于国内疫情持续稳定，指挥中心宣布，从这个月24号到9月6号这段期间，国内持续维持二级警戒，不少管制措施也松绑。这是民众想要抓住暑假尾声到海边玩水消暑，除了原本的冲浪、潜水外，未来想要浮潜、海泳同样没问题。来到餐厅吃饭，只要是同住亲友，也不用分桌坐，价格版。不管是要共锅还是吃合菜都 OK。 餐饮上面就新增是同住的亲友聚餐，不受限使用隔板、梅花座及专人分菜。在家里其实是非常密切的接触，没有必要去隔离那个同住在一起的人。他的问题就是说如何认证。而集会活动还有办婚宴人数也稍微放宽，室内上限增加到80人，室外则是300人。医院探病方面也增开5病房，还有包含身心障碍、病况危急以及住院天数达到7天以上的病患，亲友也能有条件探视。除了完整接种2剂疫苗满14天，或者曾经在3个月内确诊解隔外，其他都必须出示3日内阴性证明。虽然在松绑，不过却让民众觉得既麻烦又很担心。我觉得医院更是风险高的地方哦，突然之间又再怎么检测，又变什么阴变阳，阳变阴。他还要做那一些哦，一次就要6000块，也会造成一些家属的困扰。其他像是 K 书中心、室内游乐场还有钓虾场也能有条件开放，但想要到 KTV 唱歌或者到歌舞厅游艺场，则是还得再等等。未来会再视疫情稳动调整。就有民生听报道。医院真的是让大家比较担心的地方，因为今天增加了2名确诊个案，集中在新北市，而他们2个人就是在就医时被发现确诊的，一个是在板桥，另外一人在新庄。匡列接触者之后发现，新庄这名确诊者的父亲也确诊了，父亲将会列在明天的确诊个案里头，那么有可能是家户感染。但是这名爸爸跟板桥个案的感染来源，都还需要进一步的医调理清。疫情逐渐趋缓，21号全台新增2名确诊个案，都集中在新北市。有一名住在板桥，到台北就医时发现确诊，他要就诊 PCR 是阳性。7月26号跟7月31号也到台北去做健康检查，当时 PCR 是阴性 ，CT 值已经达到36。传播力不高，近期筛检3次才发现确诊，所幸匡列接触者后家人都没有染疫。不过另一名在新庄的个案 CT 值比较低，传播力也比较强。8月16号因为身体有点不适以后到医院，那去筛检，那筛检出来的 CT 值就比较低一点，大概将近20。那附近的 PCR 阳性比较高，大概已经达到34。所以我们怀疑感染源应该从父亲而来，应该是明天才会正式公布。因此很有可能是家户感染，不过父亲是如何被传染的还要调查。新北市也公布新庄个案，按16026的足迹，在8月12号晚间7点多到10点，曾经在中和的旧国馆羽球场，隔2天8月14号上午在板桥的我家羽球馆停留大约3小时。由于新增2名个案，感染源都还要厘清，社区是否仍存在隐形传播链，还是不能大意。记者傅占萧瑞生新北采访报道。台波旅游泡泡这个月14号才正式重启，没有想到现在传出了帛琉当地竟然出现了确诊个案。这是帛琉卫生局发出的公告，表示在15号有2名从关岛返国的帛琉人，他们在居家检疫第5天 PCR 采检时阳性确诊。目前已经将2个人隔离了，那么同时也针对接触者做了 PCR 筛检，幸好接触者通通都是阴性。而我国的旅行团足迹虽然没有跟他们重复，入境的时间也不一样，但是指挥中心认为还是要提高警觉，因此现在将要针对帛琉返台的民众，要求他们在第12天到第14天加做一次 PCR， 加强防疫措施。
台风旅游泡泡重启，十四号首发团大批旅客才开心出发，但隔天就传出在柏流当地出现了确诊个案。柏流卫生局公告，8月15号有两名从关岛返国的柏流人，尽管依照规定已经接种过两剂疫苗，而且时间超过14天，也备有登机前72小时的 PCR 阴性报告，但却在入境5天后 PCR 采检阳性确诊。清查了相关的一些足迹跟接触，基本上跟我们的旅游团是没有这样的一个接触的，那在机场也没有接触，因为他那个是8月15号，我们上次8月14号我们到，在他之前到，然后在下一批我们到的时间是8月18，那机场也经过消毒，所以基本上在机场是安全的。柏流传出民众确诊消息，尽管足迹没有和台湾团重叠，但就怕一个万一，指挥中心宣布原本从柏流返台的旅客在机场做完深喉唾液检验后，做5天加强版自主健康管理，然后 PCR 采检阴性，就只要再加9天一般自主健康管理就没问题，但现在必须多加做一次 PCR， 到12天、14天的时候再做一次PCR 的筛检。首发团旅客已经回到台湾，那目前大家的健康状况都一切良好，次发团今晚也会返抵台湾，那后续的话我们也都会向每一位旅客去进行就是防疫安全健康管理的宣导跟提醒。那就中长期来讲，我们还是看好就是柏流旅游泡泡，就怕旅游泡泡又在吹破，指挥中心不敢大意。而协助出团的旅行社虽然仍旧看好柏流团买气，但对出团资讯也将因应疫情滚动式调整，防疫不敢松懈，就怕成为漏洞。记者报道。疫苗到货也要加紧脚步了。鸿海创办人郭台铭在8月初亲自到欧洲催货 BNT 疫苗，那么现在传出供货进度有正面的进展，预估在中秋节前夕，这第一批可能会有百万剂疫苗到货了。对此，永龄基金会发表声明表示，郭董的欧洲之旅在今天就已经结束。那么，对于外界所关心的疫苗到货进度，强调郭董已经尽力了，相关的资讯现在也已经告诉政府单位，一切会尊重指挥中心的说明。而不过今天指挥官陈时中他维持一贯低调的态度，他只说相关进度都已经在进行当中，希望可以尽快的跟大家报告。鸿海创办人郭台铭8月初亲赴欧洲，不止在捷克打了 BNT， 也替台湾催货 BNT。 如今他的欧洲之旅21号画下句点，即将返台隔离，传出郭董返台后将一并带回供货的好消息。这一次呢，在欧洲除了私人行程以外，也有很多公务的安排，对于大家所关心的事情呢，郭台铭先生尽了他最大的努力，在此呢谢谢社会大众给予的支持，强调郭台铭尽力了。目前传出 BNT 首批抵台至少百万剂，时间点可能落在中秋节前夕。对此，永龄发表声明，有关疫苗进展的相关资讯都已经告知政府单位，不论是时间表或者相关决策，尊重指挥中心的说明。BNT 也一直在进行中，然后我们希望能够比较快能够跟大家报告。指挥中心依旧守口如瓶，不过先前政府采购 BNT 频频碰壁，美国 FDA 预计最快下周通过 BNT 的完全授权，等于不再是 EUA紧急使用，如果进一步取得药证，是否等同替民间采购开绿灯呢？基本上跟政府来做往来，它还是以现在目前的主要的一个政策。那我相信在未来是会变的了，到明年恐怕都会有一些变化，但目前是没有这样的一个变化。强调现阶段还是得跟政府往来，而国人最盼望的还是民间捐赠的1500万剂 BNT 疫苗能够加快脚步到货，一解台湾疫苗不够打的窘境。记者林冲、高子尧台北报道。